怎么上厕所你都自己来啊？我建议主办单位将来，对吧？给我们弄个互联网的管子，我们可以送到华大基因去验一验，啊，今天的这个血压怎么样 ？IT 领袖峰会，鸿海董事长郭台铭一上台就幽默呛虾：虚拟经济厉害，但有些事还是得自己来。就洗手间好多人排队，我也不能插队，就有很多人要跟我照相。刚刚那个李小佳的要水喝，对他应该从。手机一按，网上就手机给按出水来了，对。但是做不到。郭董接着再爆料，其实新零售他才是原创。新制造，你问嘛？我要没有记错，是我给马云加上去的。当然你可以买语音、买影片、买一个游戏那个虚的，但是人呢是生理性的，物理性的。要提醒外界，工业互联网才是老大。郭董凡事更不忘跟马云过过招，告诉马云，我今天自己家里也有核弹，而且更干净的。时不时要外界知道，鸿海早转型，不止硬体，连生技健康，郭董也不缺席。工业互联网很大一个实质意义在什么？提质增效，降本减存。市场推估2016年营收约台币1兆2544亿元，大约是鸿海当年营收的28.7%。税后纯收益约台币661.9亿元，约鸿海当年的43%。获利表现有望成为郭董的金鸡母。我们公司将来的目标要变成六流的公司，三虚三实呢，现在就是往上往下的结合。不过，鸿海26日股价下滑0.22%，但依旧稳守90元大关。东森财经新闻李中祥、潘玉泉综合报道。